在浪费力气做些迂回的事情，用眼神直接对你轻声细语，你没有别的表情，从微笑转过头去，轻易解开我传送的谜。如果这样还算不上有默契，至少能代表我们都够聪明，不用再问为什么，不用再说些什么，亮了，懂了，我们都一直爱着，不用再担心什么，不用再害怕什么。错过期待的场景，没在彩虹出现那个说爱你，你一定善解人意，知道我想的事情，所以下一步急忙回去。如果这样还算不上有默契，至少能代表我们